后来为什么就是可以那么自在说你是同志？没有，后来就是重新回到荧光幕前，我就决定说，反正如果有人问的话，我就很自然回答。而且我很感谢你，因为我记得第一次上《小姐不息地》的时候，就聊到炎亚纶的事情，然后我就很自然回答。那我以前是会很紧张、紧张，然后我很习惯说接下来会被追问了，就你就把这件事当做一个很自然的事情聊。然后后来我开始聊到一些什么男友怎么样啊。对，就像你现在一样，整个都忘记了，就是一个很……你知道，我现在当主持人好开心，因为我每次来录影都觉得说，哎，怎么会有新故事啊？其实你们已经讲过，讲过五次啊。然后想说，怎么会有新艺人啊？不管是在电视新闻上面，或者是报章杂志报道，总是会看到一些独家新闻，而这时候你就不禁会想起，奇怪，记者不可能刚好也在现场吧？又或者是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你不可能冲这么快吧？所以我们今天就请来五位记者来告诉我们这些小秘辛，到底他们是怎么拿到独家新闻的？欢迎，记者林翔、嘉恒、小麻西还有小陈。哦，大家各自不是每一个人对，哎，你一翔应该是娱乐线，对，其他应该不是吧？我也算娱乐啦，但是因为我以前在 LA 什么都跑，你以前有来炫耀过你访问过哪些好莱坞巨星吗？是，今天继续来。小陈应该是社会，有海中不分线，什么都要会。哦，所以政治、娱乐什么你都要访，都要参一脚。那是社会。社会女生跑社会很辛苦吧，也有吃香的地方。哎呦，比如说因为我们跟警察比较容易接触嘛，那女生总是比较容易可以得到一些资源，可以问到比较多细节，就撒个娇，然后警察就会跟你讲一大堆秘密，是不是？对，然后现在有很多艺人也是那个被有点像是被记者陷害吗？啊，反正今天大家在场的人都是不管上的陷害，龙头上都被标题影响过。其实我自己也是被陷害的很深啊。你好像没有吗 ？OG 级的，我就是还是偶尔啦，那时候嘛。你的 label 应该这些记者都不太想跑你了。我跑到拍摄科独家，然后那老板说 so。有人是报阿本的新闻的吗？报过的吗？报过，我报过。是你哦，是独家吗？不是我抓独家的。那你报他什么？但我现在想问啊。所以你们可以发挥记者，你们可以发挥记者的那个精神，你们可以询问一下想问的艺人。想问说最近还有跟某位火先生联络吗？有关心他吗？我有啊，哇！我最常被爆的就是火先生是炎亚纶啊。哦，对啊，哦是他哦。聊一下这样子，我惊慌哦，原来你认识我们南部的立委什么的，谁？没有，我跟你说，记者就是这样，所以其实我如果碰到有记者来问我回应的时候，我就干脆都不回了。因为你回什么，他们都可以写成。可是他如果已经这样直接问你，你要怎么推掉？我以前的话就是会，就是干脆不接电话，然后最后他们就会写说，到截稿之前都没有回应，不回应。对对对。然后可能就是默认，他们就会写默认，他就不会说我否认或怎么样。因为我也是吃过亏，因为那个记者就是已经我们就是从以前年轻就认识了，所以他们就是跟我还蛮好的，他们有时候就直接会传简讯问我说。哎，师姐，你对于谁谁谁的事情有什么看法？然后我如果不想回应，我就想说，就给他一个笑脸，或是给他一个祝福的那个图案。我想说，他这个也写不出来啊。然后就是说，小 S 回应就是很替他开心，很替他开心，或者是祝福他什么之类。我想哇，连图案都可以写出东西来。然后我现在就直接把它删掉，因为上次就有一个记者问我说，哎，是，请问一下，你觉得？对于超哥打那个 Toys 你有什么想法？这个也问你。然后我就想了很久，想说，真的没想法。然后我想说，要祝大家新年快乐吗？祝那个记者，我想说不能祝，因为他一定说，哎，是说祝大家新年快乐。然后怎么，我就直接把他那个洗掉。没有，现在大家我觉得记者的量太多，就是要网路，要追快，要干嘛？所以即使你不回，我很常看标题都会写啊，他就写小 S 终于回应超派的事情了。就点进去根本没有。点进去他就说小 S 坚持不回应。他那个标题他会写小 S 一个贴图回应，对啊，然后你就会很好奇他用什么贴图，但其实是恭喜发财。然后有一次我看到一个标题是说，
昆凌总算讲了他跟周杰伦离婚的事内幕，然后点进去说他是受不了网友一直说传他们俩离婚，他出来澄清什么啊？真的有在那个？所以你们每个人都是这样靠标题在过人生吗？偶尔啦，我还好。你们是每天真的偶尔？你摸着你的那个心脏说，你有没有写过很过分的标题，然后只是为了进去引人家进去看？我跟你说，有一次小 S 他说我们不回应。然后我们就写小 S 说话了，对，你要写过我的东西。小 S 说话了，比如说什么什么什么事情？什么新闻？我忘记了。所以你有长跑我的线吗？有啊有啊，你还算了，太多了太多了。就是我记者会的时候，你们就会假装问一些那个跟记者那个跟活动有关系的新那个问题。我们有官方提三题给你，对对对，然后第三题之后就来了，大家就会知道来了来了来了。你姐，那个。对，还好吗？对，然后我们就会开始。所以你就是负责要开第一枪吗？对对对，比如说像最近那个啊，就是姐姐的事情嘛，那我们可能就是现在问到了，好，那就会说，大 S 怎么怎么怎么，然后小 S 说话了，那你可能说，哦，不好意思，我不回应，也叫说话，也是说话了，对对对对对对，你真的，大家都混口饭吃嘛，你就是对。可是我现在很想怀疑，你是不是也蛮想当艺人呢、啊？我是啊。你是艺人吗？你自己有节目，现在有主持节目啦，对啊。什么节目？小记者大明星 ，copy 别人的名字的。所以是在网络上吗？嗯、网络上 ，YouTube。你一个人主持？我一个人主持，你要陪我吗？你不陪我吗？然后有点击率很高吗？哦，有的时候很高。比如说讲什么？就是谎言，讲一些八卦之类的，就是讲有一些热度的。那个八卦是你自己编的吗？还是？没有没有，真的，就我们请本人来。哦、oh? ，对对对，请本人。你现在请到最大咖的明星是谁？现在哦，我最喜欢的当然是，哎，真的很多哎，比如说像叮当也有来过啊，然后梁文音啊，然后很多。都是来澄清他们的八卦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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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来宣传啦、啊，来唱歌。对，我们主要是歌唱类型的节目。然后你不会问一两题贱的问题？当然会啊。然后他们逮到机会啊。他们会好好的回答吗？他们会说哇，真的是追着我打哎，哦，这样你就很爽了吗？因为我们也是喜欢，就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先跟你讲说，我们会问一些问题、嗯，然后他就做最真实的反应。其实我觉得现在网络 YouTube 就是这样。其实有的时候答案不是不见得是 对，看他们是那种就是很纠结啊，或者受不了那反应，内心戏，对啊。对，其实可是歌唱节目为什么还？我记得有看到有一集是找爷孙恋的哦，对的。爷爷的小孩，爷爷的他的儿子，然后是儿子，然后那一集你就特别的奇怪，因为你在别集都是一直在那哈哈哈哈，然后那一集你就是一副很震惊的样子。欸、有看哎、欸，有看呢、啊，真的。就那一集他是在深度访谈吗？他是深度偏深度访谈，而且40几分钟哎、欸。那一集其实是因为他那时候热度正在风最夯的，所以他们在吵架的时候嘛、嗯，他们在跟女主角吵架，对对对对，他在跟他的继母。嗯，然后在吵架的时候，然后他就是挖出了很多就是内幕跟八卦，他想要来澄清一些事情。我们也是公道婆啊，所以只有你一个人访问到他吗？深度访谈只有我，为什么？因为我私下就会跟他联络啊，就是平常跑新闻就是要常常跟就是你的受访者联络，所以你是尽量跟受访者建立起友谊，你的路线是这样子。对，有的时候受访者会来跟我建立友谊啊。像派崔克以前也会传讯息给我，怎么可能？你记得吗？很久以前他在拍影片的时候，嗯，然后他就会说，哦，我最近有拍了一个新的影片。那有时候我们就会想说，好帮他露出有一些新闻什么什么。就是，哎，可是你以前在哪一边啊？好像中视还是 TVBS 的时候吧。我在超级久以前，非常非常久，你记不记得？我们还去外面拍一个采访。我跟你讲，他现在大头在。我想起来了。没有，我没有想起来了。没有，我们总是容易被遗忘。没有，我这些苦我就扛，我扛。没有看你节目哎、欸。节目、欸，你想人一红就是这样子，怎么会这样呢？把你踢到一边，根本没有。我想起来了，像 S 姐都记得我跑娱乐线。对，我记得你有拍爷孙恋。对对对，给过。而且我想起来了，那一只是我有一个上岸，然后你那时候还说我很有创意。对，我就觉得从所以是你先跟他说，我那时候觉得超级开心，因为那一只是业配，嗯，对，但是。就是一个就是记者居然会愿意去聊我的业配，哦，就是他等于是，所以也是你先跟他示好，就是夸奖他，然后他才那个嘛，超开心。他那时候其实有红起来，就是稍微在
这样起来，然后那时候我就想，哎、欸，可以问一下。你说那个坡度就是嘟嘟这样子、啊，因为他那时候其实蛮辛苦的。其实派翠克那时候真的蛮辛苦的。是大学生了没的时候吗？对，差不多。是不是要那时候结束了？快毕业，快毕业了。对，快毕业。所以他现在在你们记者心目中算是大概第几线的艺人？如果以我从小看他长到，当然觉得他现在是一线啊。他现在是哇，翔会说话，但是翔，我们的关系就是这样子，知道吗？他如果一线的话，那陈汉典是几线？陈汉典怎么会在线里面，对不对？哇！这也不用这样了，这也不用这样。陈汉典已经超线了，超线，超线。蔡思杰也不在这个线，你怎么会用凡人的标准？我已经是经典了，好不好？对对对，我的人生没有线。你想，他们还困在这个线里面，他们还在计较我几线，我几线，我已经是在那边。对啊，你是我这边国际巨星。他出来还要说，不好意思，我们是一线艺人，但。S 姐出来就说：“不好意思，我们是小 S。”对啊，哇，不用多做介绍，不用多做介绍啊，小 S 好。可是我很好奇的是，就是跑社会线的记者会不会瞧不起娱乐线的记者？因为你会不会觉得说你们的工作更危险，然后知道更多就是比较重要的事情？比较社会议题性质不太一样啊，对啊，因为娱乐线是不是比较常是去跑记者会？对，我们的理解啊，可是我们可能是很突发的，就是现在接到什么消息就要马上出去。是谁会跟你讲消息？就好朋友，对、啊，好朋友，就是我们会从小到大的青梅竹马吗？没有，就我们要跟很多人交朋友啊，可能是警，所以你要跟警察、啊，或者是地方人士，或者是地方人士是谁？里长吗？就他们就是可能路边一个路人，就是有时候可能因为你访问过他，留过line 啊，然后就变成所谓的线人，对不对？对警察来说是线人啊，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消息来源、啊。有些记者会问一些很废的题目，哎，你现在会不会很后悔？你有没有觉得很对不起？就是在故意激怒对方。尹翔一定很常问吧？你有没有近视这种问题？对，故意的戴眼镜的，你有近视？你有近视吗？他们有时候记者直接打来，他们都要求证，可他们已经不是求证了，他们是要逼我承认一些明明就不是事实。他就说，哎，那个我们有拍到你。我们拍到你跟少伟哥，我说什么时候？嗯，他说我们拍到那个少伟哥的车停到你家地下室。哦，我说不可能啊，我住的地方没有停车位可以停，也不能临停，因为那是新的规定。他说我们真的看到了。我说可是你看到就不是我，对，他说我看到就不是你，就不是我家、啊。他说可是我们真的看到他把车开下去。我说那个是不是他的家？他就说是吗？是吗？我家地下室没有什么跟什么、啊，这个不敢写了吧？就写，反正他写，他就说什么他停去我家干嘛？我就说，我后来我就真的有点不爽，我就说，如果你要写那是我家的话，你就把他家买下来过户给我。哦，哎呦，就一定要尽量我承认，他就说，你知道他那个记者的名字吗？我不知道啊，你居然敢这样激怒记者？因为我真的被他弄生气了，因为他就说我看到了，我说你看到，我说可是我真的知道我家就是没有停车场啊，他就说我真的看到了 ，repeat 了，对啊，我也写过一篇类似的，就有一天我在北京工作的时候接到电话，然后记者就说。阿本，你被拍到了哦。嗯，是这种语气。对对对，真的，他们很喜欢讲。你呢？然后他们绝对不会先跟你说拍到什么，因为你可能会不小心说，哦，是我偷吃吗？不小心会自己多爆一些料，所以他们用偷的这样。对。然后就说，我说啊，拍到什么？他说，你昨天去那个我们都拍到。我想说，我在北京工作被拍到了吗？什么的。后来他们就说，我们真的都知道，你就讲没关系，你就讲，我们给你机会回应什么的。后来结果搞半天是他拍到，那个新闻后来有发，后来搞半天他是拍到炎亚纶跟一个男生就在公园，就是只是朋友出去这样子。然后他们就一直问我，然后就说你就承认就是你，因为我们看到你的什么发 IG Facebook 就是穿黑色衣服，那个人绝对就是你，你一定要承认，也是跟你一模一样。我逼你承认。我说我人就在北京，他说你不要骗了，不然你发你那个照片给我，我后来就真的发我机票的照片，他说是不是做假的，是别人的。我想说不要说吗？才不信，怎么可能？你们为什么这么任性、啊？然后后来最后没有，最后新闻还是出来了，他还是写了阿本，他说。鸡是阿本的男性，不是我啊，都莫名其妙。翔会做这种事吧？没有，他那样子下就不对，他应该下阿本知道吗？炎亚纶深夜西嫩男游公园。哎呦，好会下标题。
题哦，我就是社会毒瘤，我人生都是被搞砸了，所以我现在就是不管了，我就是回归，我说我爱怎么样怎么样。是他爆的吗？不是他，不是他，一开始是一个女生的记者，然后那一次其实第一次被爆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心理素质没有像现在那么高，现在是不是太高了？有点，too much超越了，对，我现在是神佛阶段了，上帝视角，对，所以那时候第一次被爆的时候就很紧张。然后，而且那时候我们是在一个记者会上面聊完天之后，就是已经采访完，我还松一口气，想说，哎，没有被问到这件事情。因为后来那时候已经开始在传，可是后来等那个记者会结束，就是跟那个记者在闲聊而已，然后他就问了绯闻的事情，然后我就是想说，我在家里还有练习过，想要如果被问这个时候，我就要很轻松的回答。我就很轻松开玩笑说啊，这样也不错啊，被传这个，就那时候那个阿布跟郭欣好像也因为这样主持节目，因为在康熙就会有个那种 CP 的感觉，所以我就说啊，搞不好我们还可以主持节目什么的。就隔天新闻一出来，就是他们选了一张我就是背面屁股的照片，然后再选一张那个炎亚纶这样子的照片，然后就很难看，就非常非常难看。然后所以其实的确有，因为那时候还有点太紧张，因为社会因素啦、家庭因素啦，就没有办法像现在很自在的讲这些事情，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的确有因为那件事被影响。嗯，而且我觉得后来很常被爆这种新闻的时候，我觉得记者这边就是把新闻发出来嘛，观众不会知道说我们会收到记者通知之后，我们就有一些回应。通常处理完这件事，下一件事情艺人朋友就会开始想说，这新闻为什么会被爆出来？嗯，然后你就会开始想说，是谁爆的料？对，因为那时候我记得后面还有几篇新闻，是我那时候后来因为这个新闻之后，我的 Facebook 扫到大概只有十几个人。我的私人账号里就是我全部删掉，就只有我的朋友而已。然后还是被爆了一篇是我 Facebook 的截图留言，因为大概过了好几年。所以这是你身边的好朋友吗？然后你就会觉得很绝望，你想说哇，也就这十几个人呢，然后到底是谁？然后你也不知道怎么去问。然后后来我才知道说，我有其中一个朋友，他跟一个娱乐线的记者朋友在交往。哎呦，所以真的是被朋友背叛，然后就只是被他爆料了。可是你后来为什么就是可以那么自在说你是同志？没有，后来就是重新回到荧光幕前，我就决定说，反正如果有人问的话，我就很自然回答。而且我很感谢你，因为我记得第一次上《小姐不惜地》的时候，就聊到炎亚纶的事情，然后我就很自然回答。那我以前是会很紧张，然后我很习惯说接下来会被追问了，就你就把这件事当做一个很自然的事情聊。然后后来我开始聊到一些。聊什么男友怎么样啊？对，就像你现在这样，整个都忘记了，就是一个很……你知道，我现在当主持人好开心，因为我每次来录影都觉得说，哎，怎么会有新故事啊？其实你们已经讲过，讲过五次啊。然后想说，怎么会有新艺人呢？所以后来我觉得因为来这个节目聊一些同志的事情都很轻松很自在，然后变成很像不是一个什么大书柜啊，就是一个很正常生活的事情，所以就变成我现在就越来越自在，就导致有刚刚那个超时做，其实这个节目还可以。要谢谢我吗？因为我开始怪我，导致来这里聊一些什么色情按摩。社会线的记者会不会懒得看娱乐的新闻？不会，因为我们很多社会新闻跟娱乐有关系，我们也会发到一些娱乐的独家，可能娱乐线会觉得说啊，他们怎么被他们领先了这样。所以你的独家是如何得到的？我的独家其实真的就跟刚刚玉泉讲差不多，可是刚开始跑的时候我们都是网搜，就是现在网络很多社团嘛，爆料公社一开始都是先找网搜，后面之后培养关系，就是像他说有线人，但其实真的很多来源，因为我们都跟警察有关，就是比较有接触，所以警察是史上最大嘴巴的人吗？没有，就是也不是所有人都这样，但是多多少少就是会知道。什么样类型的警察会比较愿意把消息告诉我们？就比如说年纪啊，或是没有说，就是你看你接触到的，就是你其实就算只是一个派出所员警啊，或者不一定是所长、啊。OK， 因为像他跟他们喝酒吃饭，对，我也一起啊，对。哦，你也加入饭局、哦，我们一起喝，对，一起喝酒。哦，那你需要有一点就是撒娇可爱吗？一定会有这种女记者，但因为比较刚好有一些那个特质，就是真的有用，因为警察也很吃这一套。所以你会觉得那种撒娇的女记者是你会讨厌她吗？
我会有点讨厌。他很会撒娇啊。爆料爆料，先爆料。是那个直接把奶都放到那个派出所柜台上面，说哎、欸，那个监视器可以给我看一下，就是急到很凶。对啊，对啊，因为我比较没有那个路线，所以那小强他是哪一种撒娇？他喝一点之后就开始会，也是会那一下。真的比较熟的，对，比较熟，要熟一点。会说什么哥哥？你跟我讲那个谁？没有，是哥。哥。哥。你是家九妹。之后你是想要问什么？因为我们真的，因为真的靠这样，也不是说靠这样，就是问到一些独家，就是因为有些题目，就是我们有发到一个那个、啊，我记得我发过比较厉害的是那个蔡阿嘎，那时候跟老婆有被打，这算社会新闻，但是我同事的独家，可是我独家拿到监视器画面，然后只有我们家有。为什么你可以拿到那个画面？他们可能至今都不知道我怎么拿到的。所以可以讲出来吗？我就是从一个已经有画面的人。然后我为了不要让他被发现，说他把画面传给我，所以我拿他手机，用我的手机再翻拍一次，假装是我自己钓到的。可是他为什么会愿意让你做这件事？因为那个是就是线人朋友，就是男生，是男生吗？好，是一个警察，反正他也不在那个分局，也不在，所以应该也没关系。所以他现在已经不是警察了，就是不在原本的那个地方。所以你当时是隔了几次？对，不要啦，这个我传给你，我会很麻烦。内部记录会变泄密哦，哎，为了保护他，然后我就想到这个方法，我说哦，我用我手机在自己翻拍。所以你到底隔了几次嘛？应该三次吧，没有了，没有了，没有。有没有加那个弄擦他那个衣服？小衣角这样。对，我喝酒之后可能会有一点啦。你明明就是那种人。所以小陈，你会觉得女记者真的是比较吃香哎？我觉得真的有哎，因为你这边，你如果说隔，我也要那画面。小陈也是这个路数的哦。我想看啊。所以马欣怡，你是一个正经的记者吗？我吗？嗯，也不正经啊。但我不会撒娇。哦，你会臭脸，对不对？威胁，臭脸。威胁怎么可能？因为他之前有前阵子的那个新闻是他跨年。那个是我不小心这变这样。就是那个连线的时候没连好，然后他直接在现场臭脸。被播出去，哇！直接被播出去变迷因了。不是啊，这就我本来，因为我记者工作就是很忙，又很需要很快。那我每次就是写稿的时候不爽就甩门，所以我只是把真实的面让观众看到。你觉得最得意的独家是什么？最近就爷孙恋的那个林静恩啊，那个是平面媒体所有人都跟我借画面，在他自己在那个他自己在 ATM 就是坐在那，然后就还蛮可怜，因为我其实也不知道他到底怎么了，他反正他已经把老房子卖掉了，李坤城的房子这样，那他已经无家可归了，可是他真的是穷的只剩钱，他的那个信用卡真的随便刷都过，那边的饭店都这样讲，所以你拍到的画面，我拍到他就是流落街头。然后饭店都不收，你是收到消息说他在那边，然后你们赶去拍。对，所以你那个也是线人。哎，不是，他其实是那个饭店的员工。你也认识？不是认识，他发在那个D卡上面，我看到几句话我就出去了。所以你这真的是靠实力耶。对，就是你看到就冲过去。有一些梗，不用隔来隔去啊，他还可以大摔门，但他就是拼命找新闻啊。那我有很努力过，因为我们刚开始很菜的时候都要很努力，因为我们一开始都没有线人，我们就只能网搜，然后那时候我都会狂搜爆料公社啊、叉叉人，还有 PTT。然后那时候 PTT 就有一句话就说，哎，那个士林某一条街好多警察围着，然后我就因为这句话，我就直接跑去现场。然后那时候就一条街有大概二三十间店，我就一家家调监视器，我是自己调的，我就你也曾经当过这种脚踏实地的记者，我曾经脚踏实地，后来发现隔几声就有了，那时候还不知道有隔这个，不然就进去说可不可以，对，就一家家调隔一下，好烦，可是像丽
者，你应该你们那个年代应该就是真的不能撒娇什么的吧？不过真的，我刚听他们故事，真的年代不一样。我以前我在国外跑线跟国内跑线，我在国内跑线的时候，你们要先有准备哦，他很爱炫耀。我真的替娱乐线记者讲，有时候娱乐线真的比社会线还惨。像我那个时候，我回国跑的娱乐线两大事件，一个是林志玲摔马。你想看那多久以前、然后另外一件事情是那个就是夏姓的女艺人她自残身亡，而且当时她大家不知道为什么就开始整个娱乐线甚至社会线全部都被调来去调查为什么这个夏姓女记者要去女艺人、对不对，女艺人，但然后大家真的就是在跑社会线一样，然后每天去不是去志玲姐姐家蹲点，就是去追为什么，然后后来才知道哦，原来是因为感情纠纷等等的。所以那个年代的影剧新闻真的像社会一样，好惨哦。然后但是我在国外的时候又是很不一样，真的是脚踏实地哦，走外来了，走外来了。你会听到一些就是天方夜谭，对的名字。因为比如说在台湾我们跑线的时候，你讲你是哪一家记者，人家有听过。可是你在国外，你跟其他的单位讲说，哦，我是什么什么华文媒体，他们一定是 What's that？ 所以我那时候为了一个采访，需要写很多信，然后那个年代还没有什么 email 这些东西，真的是写信，然后把公司的资料全部翻译成英文，甚至还要把新闻片段录下来，还录这么大课的被就是证明你们是一个对，就是真的，然后还把它翻成英文，告诉大家说，就是告诉对方说。哎，就是比如说告诉经纪人或者是告诉片商说我们是一个正规营业的公司，我们是华文媒体华语媒体，那但是他都觉得我们非常的不重要。当年就是2003-04年的时候，华语媒体真的是被放在最后面，整个红毯一大条，然后被放在最后面，你根本访不到任何人。不要说什么 ABC 咖什么一线二线，根本没有线，一开始只是最尾端，后来你就会发现你的位置一直往前往前，然后往前到已经可以问得到 BC 咖艺人，然后到最后才会问到可以 A 咖艺人的程度。是因为 Lisa 已经闯出名号了吗？就是大家就是觉得哎，你真的有认真在跑这条线，然后也认真，而且你说在台湾记者就是遇到什么逢年过节会收到一些礼物，对不对？在美国是逢年过节我们要送礼物给对方，讨好对方，因为对这些好莱坞的经纪人或者是片商而言，他们其实会觉得你是谁，为什么要让你来采访？采访可能还玷污我家明星那种感觉，所以你必须要限制，只能采访五分钟，就真的是五分钟，而且那五分钟是从你进入那个房间开始算哦。所以假设艺人在那边补妆，我曾经访小奥波道尼，他前面都在补妆，那些全部都算我的时间，然后等我真正开始可以访问的时候，只剩2分半。啊，对啊，那你问他什么问题？就真的其实没有啊，就是你是用几号粉底？就是为什么可以这么贴妆呢？小姐不犀利的 YouTube 居然开放会员了，只要加入会员的话，就可以得到我们的专属徽章，还有机会可以来看小姐不犀利的现场录影哦。只是还有机会而已，还有机会而已，反正就有可能。题目一定要是真的是你。规定的题目，他们规定的题目应该这样讲。其实他们跟亚洲不太一样，亚洲都会要你先给访纲，对，因为亚洲艺人可能要先准备，经纪人要审过。你只要一问到不对问题，他就直接叫你 get out。我自己遇到的那一次是，因为其实大家记不记得何丽贝瑞曾经演过猫女？对对对。所以我当时想一个有趣味的企划，就是当猫女遇到老鼠会有什么反应。然后我带着我的龙猫去，而且我也跟这个带龙猫去，真的，我真的带龙猫去。然后我有跟门口的，就是经纪人啊，然后助理什么什么，我全部都讲过。我说，哎，我等一下会做这样的访问，他们还说，哇，好期待，好期待何丽贝瑞会怎么样。然后他们也先进去跟何丽贝瑞说，哎，等一下下一组记者 Lisa 她会带一只犬车来，然后就想要看就是当猫女遇到老鼠的反应这样。然后何丽贝瑞都知道哦。然后我一坐下来，我就打个招呼之后。我就把我的龙猫抱出来，然后他也很认真的跟着演。他说：“哦，哎呀，一句他真他真的很认真，真的要演的时候，突然一个公关从外面冲进来，不是那个内场的，从外面冲进来，而且他还是公关的主管。然后他一冲进来就突然说 ，To bring live animal get out， 他就很凶哇，他真的用飙话。然后我当下吓，而且何丽贝瑞还在演哦，那不是很尴尬吗？对，然后何丽贝瑞也吓到，然后我是整个。立刻红眼，我已经输了。我讲的意思，输了。何丽贝瑞会不会觉得自己被骂？对呀，他演什么？对，何丽贝瑞
整个就吓一跳，就全场吓一跳，因为他非常的凶。龙猫也飞了吗？龙猫也吓一大跳。还好龙猫听不懂英文。对对，但然后我当下就眼眶就红了，就眼泪快要流下来，因为我觉得非常的委屈。然后我就带起我就把龙猫装进去，我就走出去，而且他还大骂，就是骂的全场都听得到。他就说，他就说 You're finished for the day， 就是 You can go。就是他就说我可以回家了，我今天已经采访结束。其实我后面还有沙朗史东，我后面还有好多个大咖，所以他这样子讲说，我真的就是眼泪就掉下来。但是我当下就还坐在他们的那个后，就等于说有一个大厅是让我们在那边等待。我坐在那边平复心情，因为我真的觉得好委屈，就是我一直很想大哭，我就一直 hold 住这样。然后我还在平复情绪的时候，一模一样的那个公关突然出现说 ，Oh I'm sorry， 他说 Can I talk to you？ 不好意思，我可以跟你讲话吗？我们到小房间。你说刚才大骂你那个耶？对，他就请我先坐下，他就说 Oh I'm terribly sorry， 我真的很抱歉，我刚刚搞不清楚，我刚不知道状况，原来你都跟他们说好了。然后说因为我坐在那个。他坐在监控室、oh. 所以他看到很多个屏幕同时在进行，就节目在进行，他说我只看到你突然拿出一个小动物来，那我也搞不清楚状况，所以我就冲进去骂人，我太急了，我太没礼貌，他说我跟你抱歉，然后他就说你还是可以继续你今天的访问这样。然后我当时就哇，心里想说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事情，然后我也眼泪就收回去了。那我后来轮到我再去访何丽贝瑞的时候、哦、再访一次，就一个男生就有点年纪，就把我拉到旁边，他说 Are you okay？ 然后我就说哦没问题啊这样子。然后他就说，他说我是何丽贝瑞的经纪人，我是他20年的经纪人，我跟他很好很好。然后他说他刚刚非常非常关心的情况，甚至中断访问，他经纪人就非常关心，他就说他刚刚觉得你被这样子对待实在是太不合理了、哦、人好好、哦、对他去帮你争取，就是说一定要让你再正常的继续访问，而且还要再补你，就是让你再回来访、哎、然后我就真的非常非常感动。那后来轮到我一进去，何丽贝瑞一看到我，他就这样 Yeah you're back， 然后全场鼓掌。我那时候真的眼泪都要掉下来，超级无语，眼泪始终掉不出来。因为收回了，我知道我等一下要上镜头，你知道吗？就如果在那边边流泪边访问，然后在那边讲猫女很奇怪，对，所以我还是专业要 hold 住，就是不要让人家看到我们脆弱的一面。那像这个你在这边一定是完全是独家了，对，对啊，那时候真的只有。那像是因为其他的那个新闻内容可能会撞到，有没有被抢过独家的经验？我觉得抢独家蛮容易。因为有的时候就是像你们就是 IG 男方朋友爆料嘛，真的。然后我们也是自己人，很容易被自己人抢新闻。哎呦，而且我跟你讲，有的还拿去自己做业绩，像我自己就遇过我的。你说同公司哎？同公司，但是我跟你讲，我的经历更让我觉得不爽的是，我原本是同公司的同事，然后我有一个独家，我已经准备要露出了，然后呢，那个同事刚好要离职，结果我就发现说。他去了别的公司，竟然拿我的独家去当作去孝敬新公司天大的礼物，然后就把我的大独家直接搬到别的公司去。可是你为什么有独家不立刻发呢？你还要让他有这个闲工夫去先发？我们等你说不回应啊。啊是你，所以是有的时候我们要等艺人他有一些回应或者是什么什么的时候，所以我们还是要等。我们要确切的去了解说这个整个是怎么，因为有时候独家最麻烦的就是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发生什么事，只有你知道跟当事人知道，所以我们一定要了解，不然现在很容易被骂得很惨。对，我们也是很辛苦的。可是我很好奇，就是小陈，你有没有觉得在记者圈当一个直男很辛苦？因为你看，就是你看尹翔，就是可以，就是。明明就是短发还会这样，像我之前也是有遇过什么情况，然后你看女生们都很可以就是分享，对，就是直男真的很难抢话，对不对？对啊，就直男真的比较难，可是而且新闻圈好像直男，我给直男一个机会，你要讲一个精彩一点的故事，不然你就今天整个风头就被他们抢走了、啊，一个格一个，然后一个何丽贝瑞，然后人家又是辛苦迪卡迪卡一直在收，还可以甩的，因为我目前还没有听到你有什么让我记忆深刻的，赶快直男讲一下了。还是你有遇过什么危险场合？就有一次我印象真的比较深刻，也是跟娱乐有关的啦，就是说有一个艺人，男艺人算是男神的那种，他有出了一点事情，就可能有违规嘛，然后就是我们也要做这个新闻，也是要去问回应，然后可是我们就是想说要怎么样找到他，因为通常不会掌握到行踪，然后刚好也是我们也是很认真啊，就滑 IG 什么的，看到他 po 限动，他在某个公园打球，可是我们也不知道是
现在在打还是以前在打，我们就赶快先冲过去，就发现他正在打，刚打完了，然后就坐在旁边没有穿衣服这样子，然后我们就上去要问回应，然后他非常生气，他就是有点冲过来，看到镜头冲过来，然后算是抓住我们衣领，然后说你不要给我拍，怎样怎样。你被男生抓衣领？对。哇，那影城应该爽毙了吧？笑一下好不好？因为像小陈还会觉得说你凭什么这样羞辱我？可是你应该说，哎，干嘛这样、啊？干嘛这样？我就抱上去，然后教演的。所以小陈，你当时就是觉得备受羞辱吗？也没有羞辱啊，就觉得不用这样，就是我们也在工作嘛。对，对啊，就刚刚，然后后来我就说你确定要这样吗？我们都有在拍，然后他就放开，然后跟我要一张名片，我就给他，然后就他就负气离开，开着他的跑车离开这样。哎呦，大概一个多小时后他就打来，然后就是可能有。稍微道歉啊，说可能刚刚觉得说我都没有穿衣服，像裤子有穿了。他是在气说他上半身裸体被你拍到。我就说 OK， 这我画面我们也不会用啊，只是我们就只是要走过去跟你询问，可是你可能太激动了这样子，对啊。然后我现在也还蛮喜欢那个艺人，哎呦，没有因为这样子啊，因为我觉得他可能当下是嫌他自己上身还没有练好，是不是？哦，他练很好，对，就是练很好，那应该是很 OK 啊。他可能就觉得。就是他在私底下运动，但其实那是一个公就公园啊，就每个人都可以进去的啦。所以这就是你今天要讲的对最重要的故事吗？对，就是被一个你不是社会线的吗？这也是社会的啊。我以为你会遇过什么类似什么枪战还是什么？枪战也有啊，就是这你有枪战，你为什么讲裸上半身的故事？我想要讲我娱乐线的故事啊。男生我们又不知道是谁，你要我们裸上半身？没有枪战，你讲什么裸上半身？你有没有曾经差一点被枪射过？有在。桃园，那我们两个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哦。对啊，桃园那个那时候是有一个那个嫌犯，他就带着很好几把枪、冲锋枪去一个车行，就是瑕疵住的那个车行，然后里面员工都在里面。嗯，那我们也是接到消息就赶快过去啊，然后就外面一排在封锁线外面，然后就是因为那嫌犯，我们那时候新闻也就是不敢报，因为里面还有人质，可能就在那边一直等一直等，然后警方后来是有派。谈判专家进去，那可是嫌犯他的枪是时不时会往外面瞄，然后就很恐怖哎。听说我们同一排有那种摄影记者，因为他们在拍嘛，然后嫌犯的冲锋枪的那个红外线就是对着那个镜头，哇！他一发疯，他一扫射，我们大概全都挂了。有这种故事你不讲，你讲高了讲低了，然后嘞，然后后来是警方有派那种。谈判专家进去啦，就还好，就是现场也是有枪声，可是他没有对着外面射，然后最后他就是就被说服了啦，然后就是平安落幕这样子。然后最尴尬是因为那天电视台我们都要连线，可是有人质大概有9个，我们都不能连线，那我们就一直淋雨嘛，然后就看红外线可能会害到那些人质，对不对？对，因为不能曝光，然后就看红外线子咻咻咻，又红红的碟子跑出来，太可怕了吧！我那天好像加班到凌晨1点多，对，到凌晨，对，哇。这比裸上半身拉衣精彩很多哎！干嘛还把我扯进去？不是，而且重点是同一个故事，为什么那个嘉言讲了，就是那个红外线啪啪啪啪啪啪，就又更变得更精彩？对啊，什么红外线？红外线。因为刚刚小陈的 ending 是说，然后还好就是安全平安落幕。走什么 ending？ 看，刚刚有很多的那个新闻都是，比如说在 Dcard 上面翻啊，或是接到县民的报道，直接冲过去。可是我觉得现在还有另外一种新闻，是在你任何的那个 social media 上面，你只要随便在别人下面留个言，或打一个什么，他记者直接把你变成说，哦，他讲的，他说了什么，他表态了什么，你们应该也深受其扰吧。就大家刚刚也听了非常非常多故事，有的时候为了点阅率，他们真的是不止标题杀人，还会用一些就是你特别丑的照片。哦，一定的，对，就是你们应该很常看到那种什么玉女歌手50岁真实样貌，然后是一个金这样子，然后发福什么之类的。对，然后这种时候下面的留言一字排开，真的是哇，你真的看到会觉得很伤啊。哇，这酸民真的是没有要放过任何一个人，就是不管是女艺人或者是男艺人，我觉得都一样。荧光目前就是这样，虽然说。大家都压力很大，然后我们自己在荧光幕前，除了在工作的当下有自己当时要完成的压力以外，我们还要承受非常多，就是这种各式各样刚刚大家酸言酸语、酸言酸语，然后或是一些就是抹黑啊、恶意带风向啊，就是这样子的新闻报道。那我自己有的时候就是压力真的太大，我常晚上我真的会一直点外送。
我就会一个人在家怒泄压力，报复性怒吃。我一个人可以吃掉400多块的东山鸭头或是咸酥鸡。我就是在想说，这样下去真的不是办法，还是要就是稍微有点职业道德。然后之前我还有在重训的时候，就是我的教练就会建议大家，就是你还是要吃高蛋白，就是要让你的那个蛋白质的营养是足够的，不然你训练其实没有帮助。对，然后我那时候就想说，那不然与其我吃那些垃圾食物，我不如就来吃高蛋白。然后我就上网查了一下，发现台湾有品牌自己在做，嗯，而且超好吃，重点是它超饱，而且不到100卡。吃的还喝的，喝的。可是我就因为它非常非常多口味，就是有的时候有点像甜点。然后今天都有带来现场分享给大家。好，那因为很多人他想要减肥，他就觉得说，那我就是挨饿。但其实这样是非常不正确的做法，因为如果你肚子饿的时候，你一吃，它会马上整个反弹回来。而且好像不吃的话，它是流失肌肉，不是流失脂肪。没错。对。所以呢，就是前一阵子大家会很流行说，就是有一个叫做蛋白质耐饿法，就是因为蛋白质它可以让你比较长时间的不感觉到饥饿。对，所以我今天就带来这个高效乳清蛋白。它是有口味的，我跟你讲，它真的超级好，它就是口味超多，不会喝腻。对，因为晚上真的会忍不住很想要吃点什么来慰劳一下。其实有时候晚上是想要吃咸的，他们其实已经为了各式各样的族群量身定做了很多种不同的口味。像今天我带来的呢，就是今年新推出的无甜系跟纯素的燕麦系。对，因为现在其实越来越多人注重就是环保的议题，所以它不会是用动物的蛋白这样子。对，然后呢，总共呢有6个系列，18种口味，18种，对，很棒，而且自己可以混搭干嘛？而且我手上这杯是它现在全台第一杯金萱奶绿，哎，这杯我自己都还没喝过，金萱奶绿，之前没有。不是抹茶吗？是奶绿，为什么我不是？它就是有金萱的茶味、茶香。对，因为其实它很多都是跟台湾在地小农合作的，就是各种不同的口味。他们的芝麻很浓，哎。对啊，就是不会有蛋，因为蛋白饮其实都会有一个蛋白味，对对对，可是他们加的其实不会有那个蛋白味，你就很像在喝饮料。哎呦，我好像燕麦耶，我已经忍不住，我觉得它很多，但是好好喝。燕麦我也很爱，很爱它燕麦很香，就好像燕麦奶，而且这一家我本来就喝过，平常去健身完我回去就会喝一杯。你们三位喝的是不同的口味，燕麦芝麻，对，但是它里面都应该都可以喝到一点颗粒感，对，尤其像芝麻的，因为它这个是100%的原食材。然后是不添加就是色素、香精跟精制糖。我这边现在也可以就是泡一杯给大家看，他已经帮我泡好了。这是芝麻吗？这个是芝麻的，就是它其实会给你一个杯子，加水摇一摇就好了。加水摇一摇就好，因为像我自己有时候我们跑通告，通告跟通告之间的那个时间非常的短，来不及吃饭，然后我就会就是装个5匙在杯子里干的，先不要加水，但是就放在身上。然后等到中间有空档的时候，我就会去加水，然后把它这样摇一摇，就可以直接当做一餐了。有时候可以，你看它倒出来是非常的浓，对，你可以根据个人的喜好去调整你水量跟粉的比例。它直接吃粉其实也蛮好吃的。对，你看可以直接吃粉吗？直接吃粉，我有时候会直接吃粉。直接吃不会太干吗？不会，蛮好吃。这样着急了，不会呛到吗？不会。大家比较普通的口味可能就是可可啊那些的，但它喝起来就是你可以喝到真材实料。像有时候我晚上想要就是喝一点，比如说紫米红豆粥哈，我那天看外送一个紫米红豆要129块，哦，就非常非常贵，然后再加外送费什么的。但你这而且那个有很多很多的精制糖分在，那像这个里面就是我刚刚讲的不含精制糖，然后也没有添加色素跟香料，所以它是非常非常健康的。然后重点是因为他们有一个黄金比例是50这个粉，然后再加400毫升的水，然后这样子一杯，它倒出来是超大一杯，可是真的超级超级饱。这个品牌其实可以说是台湾之光。怎么说？因为它有获得就是我们世界品质大赏的特金奖。哎呦，世界品质特金奖是最厉害的那个奖。对，所以我觉得就是不管你是想要控制你的体态，
或是你只是想要你维持自己的身体的健康均衡，或者是你平常是有在重训运动的人，本来就是要补充那个蛋白质，你要随身携带也可以，或是定时喝也可以，我觉得它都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补充营养，同时又可以维持自己体态的美味白卡小浓饮。刚刚那个芝麻它都已经成真的真材实料，对，那是真的芝麻，对啊，对。然后像紫米红豆就是里面真的有红豆，芋头就是真的有芋头，对，所以它并不是只是粉，然后一般的高蛋白这样。你看对面记者，你全部喝完了，你们也全部喝完，对，不适合你们买了，肚子饿了啦，工作忙的时候喝一杯。那我就敬各位，就是大家真的辛苦了，对对对，不要再乱写话题。哦，他们的芋头也很好喝。可是芋头本身不就是会有热量，可是它却没不会让你发胖，这真的很厉害。对对，很厉害的推荐哦，以飞。谢谢。各行各业辛苦之处都不一样。嗯，看刚刚大家为了，因为说实在，我发现网友有时候很喜欢说自己也要写，自己也要报啊。可是他们如果工作压力就是在这边，就没有那么多新闻，他们就还是得出新闻。而且有时候是被那个标题吸引，然后点进去会说什么烂标题啊什么。可是我还是点进去了。我们就是被吸引。对，就是他们还是成功了嘛。对。而且如果没有新闻的话，真的生活会很无聊。对，每天还是要打开一个，今天有什么事情？对，看一下有没有人裸上半身啊，是不是？所以不管你是什么样的记者，你们都很辛苦，也给我们带来很多乐趣。是，谢谢，辛苦你们了，谢谢。什么都聊，什么都不奇怪。哇，这句话好老派。嗯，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记得分享、按赞，还有开启小铃铛哦。小铃铛是我要讲，开启小铃铛哦。